是逼格马上就上去了。嘿，小麦开箱剧，今天要开箱。没错，各位，小麦呢就买了一台全新的相机啊，不对，是手机。没错，就是又一次啊，徕卡跟小米联名的手机。哇，连续3年呢，我都买了小米的 Ultra 系列。你说我算不算是一个合格的米粉呢？我们绝对不会期待米粉的期待。OK， 那么现在呢，小麦马上帮大家来开箱这个小米12S Ultra。好，现在呢就帮大家开箱这个小米12S Ultra 的市售版本。这个外包装呢，也是跟去年的11的 Ultra 还蛮像的，也是跟徕卡做了这么一个深度的联名。好，我们现在马上来做一个开箱。爱斯基摩人上线。这个盒子里面呢，应该就是有个卡针保护套。现在我们就把这个小米12S Ultra 的主体拿出来。嚯，哇哦，各位，就问你们帅不帅？各位，我手上这个就是刚刚试完膜的12 Ultra。那么去年11 Ultra 真的坦白讲让我非常的失望。首先888，对吧？这个小火龙真的是压不住，而且小米11 Ultra 那个机器的重量达到了234克，各位，哇，跟个砖头一样。换到今年这个12S Ultra 呢，吸引我的几个点，首先当然就是它的摄像模块。我现在觉得我买小米手机就像买小米相机一样，我都不是从它手机的功能去选这个手机，而是选择从相机的方向来选择这个手机啊。但是各位，你有没有觉得写徕卡标好像缺了点什么东西？但是没关系，我们自己可以 DIY。没错，我在某宝上面买了一排的徕卡标。那么现在呢，我就把这个可乐标给它贴上。这一颗的中心这颗镜头，其实不要误会，它不是主摄。那么中心这一颗镜头呢，它算是一个超广角的镜头。这个超广角镜头呢，平时我会用在拍 vlog， 就自拍的时候用的比较多，所以它算是一个我一定会用到的这么一颗的镜头。那么这颗主镜头今年就厉害了，1英寸，各位，1英寸的底啊，黑卡级别的这么一个卡片机啊，它才是1英寸的底子，懂的都懂啊。1英寸拍出来的东西，它的细节，尤其是在夜间，它的进光量会更大。请期待我之后的评测吧。然后这台手机让我直接下单的最后一个稻草，最后一根草，就是它这个长焦镜头，等效120毫米，4800万像素，1/2英寸的这么一个底子啊。基本上我经常会用长焦来拍一些汽车的一些图片，或者说你在扫街拍的时候，这颗镜头我用的非常的多。如果你喜欢拍照的话，应该会蛮认同我说的，你手机带一个比较好的长焦，潜望式镜头长焦，你拍出来的东西就是跟人家不一样。所以我自己的购机标准就是你要有个大底，有个长焦。这个手机你觉得它厚吗？我觉得还好，你跟黑卡去比，对吧？黑卡至少那么厚，但这个手机呢，你这样想想也没有觉得特别的不方便携带。今天这个手机225克，我抓了半年的 OPPO 的 5N， 哇，我早就习惯了。两者一对比，哇，这台瞬间轻了好多。好，那么现在呢，有几个点拿上手拿上手的感觉还蛮像 vivo X80 系列的，就是跟 vivo 的机子手感触觉还蛮像，因为是树皮的关系啊。但是要吐槽几个点，11 Ultra 上面的摄像头的响动它依旧存在，就是因为它里面的防抖模块会动。大家听一下，给大家听一下，而且更明显其实你的手机没有坏，各位，只是它里面的那个抖的那个东西，它一直在不通电的情况下它是松动的。再听一下，去年的11 Ultra 也会有这个声音。还有一个点就是它这个配色我不知道这个设计师是什么用意你这个好好的这种冷杉绿蛮好看的，结果呢你非要干嘛呢？你搞个金边是什么意思？你搞个金边这是什么意思？
摄像头这圈还不错，但是你看这边，为什么连边框都要做成金色啊？你看这个，哇塞，这不是土豪吗？对吧？有种很油腻的感觉啊。OK， 那么今天呢，小麦呢就简单的帮大家先开箱啊，做一个爱斯基摩人。来讲，这手机可以聊的东西确实蛮多。那么我会在接下来的1周左右呢，会好好的去用这台手机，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么1周下来短期的评测吧，跟大家分享一下这台机子到底实战去街拍它实不实用，或者说它作为一个手机来说，它有哪些缺点哪些优点我们可以去参考的。OK， 那么今天这个徕卡相机不对，徕卡手机不对小米12S Ultra 这个开箱上手的视频的话呢，记得1键3连。OK， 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 ，See ya。